太不可思议了！这么大水流量，只进不出，永远装不满。在深山里拍到一个喝水溶洞，附近几个镇的水流进此洞就消失，河水泛着可怕的绿色，深不可测。据说里面还有100斤重的金鲤鱼，简直是钓鱼人的天堂。这么大的水流量，只进不出，永远装不满，河水到底去了哪里呢？难道下面是个无底洞不成？看洞口的情况，这水从这里流出来，在这个地方好凉快，好多人是不敢来到这个地方啊，因为你懂的啊，太吓人了。